小慧，今天我们上济宁呢，我要上济宁住一个多月，回家了，跟我妈妈一点零花钱。你多钱呢？又赔了多钱？啊！俺上济宁了，没咋的，今天得欠我吧？我不要零花钱呢。俺这大吃俺养老金，你都行，俺都还俺这。俺现在有养老金了。他都吓得你。不是，我不要了，不要拿钱了。你到外边你花钱，你得给我钱呢。快走吧，咱走。叫你爷爷把这个装上。把这车子拿到这个车子吧，拿到车子走吧。哎，鞋得换换，俺这鞋我爷爷帮忙。哎呦，你还爷爷讲给我的鞋，在这睡我的车的。你在家里不是身上弄的那么冷？哎，你大人，你还没鞋。拿着，拿着。要了哪一天啊？不是，你稍微当回事，鞋啥的，咱也是。哎呀，不是，你现在发了你说。哎呀，别拿了，脏成哪样了，还拿上？你这个鞋也没脏湿，就没头一天穿。脏穿了，我吹的潮的呀。这下的雨，下的水。哎呦，你没看过这啥？都不洗的呀，洗到家你搁了哪几天了呀？不是，那脏干了，脏的里头去，往那车上吧。啊，我去洗洗去，我洗吧。洗也行，在家洗也行，反正洗也好洗。嗯，别洗了，我去再装哈。嗯，你看，哟，你的洗了没了？这次我们去济宁太冷了，家里面小宝宝受不了，喊爸爸。哎呀，爸爸呀！他知不道，好久没去了，知不道他害不害怕嘞？上哪去？在家习惯呢。还知不道那边的暖气热不热嘞？还不知道热不热，不热还回家，还是家里烧的还热嘞。我们的小小长那么漂亮啊！皮皮，俺这回济宁了，你跟着去吧。你去吧，那我也暖气。可怜的皮皮，好可怜哦，皮皮。今年有宝宝了，不要他去了。下年等宝宝大了再叫你去行吗？下年等宝宝大了跟你玩，等你大了再叫皮皮去。嘿，我送俺吧。哟，还不想送俺呢。嗯。哎。走前面后面的你，走前面的吗？后头吧。走前面之后再用啊。啊，这谁的车？六六六。啊啊。你开门去吧。啊，开下去吧。哦。哦。你坐后边去吧。那个车呢？坐车了。啊，行。后边我都把这给你搁前头了。行。就后面吧，前面不行，前面。皮皮呢？要皮皮，他上。皮皮上去啊？还你去了？快点，你别上了。皮皮。今儿不能叫你去了。这回不能让你去了，皮皮。下来，过来，下回再叫你去哈。咱开大车的时候再叫你去。啊，对。这有小娃娃了，知道吧？有娃娃上学了，你了。上学了。在家你得把皮皮看好的，这冬天了，偷狗来了，越狗来了些多，知道吗？啊，把中午也放那出来泡泡，才冷呢。晚上把它啥了？穿鞋呗。啊？不穿鞋了。不穿鞋了。穿那好好看好孩子。啊，行。走好不走好，先看好孩子要紧。不能这个孩子上会干地埋着，不能回来。冷。冷，下来在那里有暖气。你下来都干地可就没暖气了。